咳嗽来袭，敌人到是神药还是毒药？止咳小妙方又有哪些？大家好，我是小飞。支气管炎的季节又到了，咳嗽会是当前关注的焦点。而在当前一个非常特殊的时期，我们都应该特别关心自己的健康情况，为自己和他人负责。那么今天我们的主题就是咳嗽啦。事实上，咳嗽并不等于感冒，咳嗽是人体的正常反应。但是如果你已经咳了1个星期，那么最好要去找出原因。而治疗咳嗽时，我们常听过的比较有效的药物，在药飞 YouTube Channel 美国家庭备用自救药物那一集有提到的治疗方法，这一集就是续集了。咳嗽药化痰的药有 Mucinex， 另有处方签的成分是可待因 Codeine， 再来就是很红的 DM， 但是药飞在这里并不建议使用 DM，也就是 Dextromethorphan， 因为服用了 DM 后，它会舒缓喉咙的神经，反而使痰卡在喉咙里咳不出来。另外 DM 还和可待因 Codeine 相关，爱看新闻的朋友可能经常看到有报道说，很多学生专门买 DM 来喝，追求它带来的上瘾感。这是因为 DM 中的可待因有相似的机制，会穿过头脑的血管障壁，容易产生幻觉感，从而导致药物成瘾，并且胃肠吸收它很快，和其他的药物会产生相互抗结的功能。还要注意的是，过量或不适当的使用 DM 会有严重的不良反应，比如手抖、肌肉僵硬、亢奋，使人累了而睡不着觉，幻觉、困惑、心悸、恶心、呕吐、起鸡皮疙瘩、瞳孔放大，尤其是和精神类的药，像 Zoloft、Tramadol、MAO 这类的药一起吃的话，这些反应会更加的严重。我们也要小心一些包含 DM 的复合剂方，这些产品很容易被滥用。第一个就是 Coricidin HBP， 里面就包含30毫克的 DM 和4毫克的 Chlorpheniramine， 街上的毒贩就称它为 CC、Triple C， 还有 Skittles。第二个是药店很常见的成药 Robitussin， 它会被称为 Robitripin 或者是 Roboshakes， 它使体温急剧增加，然后造成死亡。这些药也会被用来贩毒，不过其服用的剂量会高出5到10倍。综上所述呢，就是为什么不推荐大家使用 DM 的原因啦。那么药飞有什么妙招想要分享大家呢？首先我们可以从平时的饮食入手，如果有痰的话，就不要喝牛奶了，因为牛奶会使痰更加浓稠，很难被咳出来。此外，蜂蜜、陈皮、杏仁都是对止咳有效的好东西，特别是蜂蜜有抗菌的作用，比 DM 止咳更加有用。我们可以直接吃、泡茶或放在面包里吃。那么接下来的建议呢，我想先说明，它们都出现在科学报道过，但是目前没有确切的证据来研究表明是不是有改善程度有多高。不过总体而言，这些都是无毒无害、值得一试的方法。第二个建议就是食用含有凤梨素 bromelain 的食物，因为它含有酵素，非洲人特别用它来美颜。凤梨酵素洗面液也是得益这样的原理。那我们可以从哪里获得凤梨素呢？顾名思义，我们可以使用凤梨来获取，特别是凤梨心的硬梗，里面包含着比其他部位更加丰富的凤梨素。那么你下次处理凤梨时，记得要把梗心留着来打果汁哦，这还具有化痰的功效。但如果你正在服用抗凝血药或抗生素时，最好吃药后隔3个小时再来吃凤梨素。第三个，薄荷 menthol，
只需要将薄荷的一片叶子拿来泡茶，或者拿来泡澡，吸入薄荷的热水的蒸汽，使用适量精油，将热毛巾敷在你的额头上，同时用鼻子吸薄荷和水蒸气也能奏效。第四，我们也可以用百里香 thyme， 它含有百里香类黄酮，将它放入热水，吸它的蒸汽，这样可以放松呼吸道。百里香是罗马秘方，它可以用来杀菌和治疗支气管炎，也可以用来做芳香剂。我们经常可以在牙膏、漱口水等产品中看到 thyme。 最后，盐加水漱口，1/2小匙的盐加300cc 的水，但小孩子不会，要用其他方式。家里有小孩子的朋友看到这里可能就要问了，小孩咳嗽要注意什么呢？耀飞想分享3个专家提醒大家。首先是美国药物食品管理局 FDA 建议2岁以下的小孩最好不要服用止咳药，如果严重到必须服药，也最好使用一体剂型，并且要指示剂量要良好。第二，3个月以下的小孩咳嗽必须去找儿科医生，6个月以下的小孩不能吃喉糖。此外，儿科医生也强调小孩不用吃止咳药，咳嗽一般在1周到2周会自然痊愈。如果小孩在病毒感染后，并被医生看完治疗后还在咳嗽，也不用担心，一般会在短期内痊愈。就是除了吃止咳药和等待自然痊愈，我们还能做什么让孩子舒服一些呢？最简单的就是让孩子泡在浴澡里，或者使用加湿器，让空气不那么干燥，还有利于缓解由于呼吸道干涩引起的咳嗽。还可以使用盐水 Ocean Spray 以喷剂成药来缓解咳嗽。好啦，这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，希望大家身体健康，心情愉快，我们下次再见。记得要到 YouTube 搜索字耀飞影片或是 Tear a Book 留言哦。非药助，这些资讯是辅助性的，而不是取代咨询医生。更多资讯请参考以下的连结或是我的网站。我是耀飞，不抗吗啡。爱看书的拆书狂为腰背痛去游泳是2个小猴的妈。毕业于美国佛罗里达州大学药学博士，台湾中国医药大学药学系，现任职于美国退伍军人医院药剂部邮寄组。